透过艺术关怀海洋，探寻自我，苗栗县立新华高中国中部以鲸展为主题，在头份市艺术馆展出鲸鱼象征孤独艺术创作者，展现美术班专业素养，借由画笔颜料，企图要唤醒观赏者的环保意识，更呈现了精彩绽放的青春。展现三年来的学习成果，苗栗县立新华高中国中部美术班毕业美展迎来各界嘉宾，在头份市艺术馆热闹举办开展茶会，同学们精湛创作令人赞赏。我们今天这些小朋友呢，也可以看出他的作品在这三年中非常的精彩，充实的在学习，还有他们创作各方面都很足以让我们所有的家长呢，带着小朋友一起来参观。美展主题鲸展别具意义，灵感来自于深海中的鲸鱼，如同艺术家在创作过程必须接受孤独的挑战，因此在作品中可看见不同情绪的自画像，有如在茫茫大海自我探寻。鲸鱼就是一个它是用频率沟通的动物，那有些鲸鱼它因为频率比较高，所以没办法跟一般人就是用正常方式沟通，没办法被别人理解。那艺术工作者其实就像是这只鲸鱼一样，就是做着一些旁人无法理解的事情。那借由这些画，我们可以看到每个我们班的艺术者都有心里的各种想法。借由画笔探讨艺术的意义与价值，也是对生态、生活、环保的反思。画作也有许多的日常。新华美术班呢，就扮演了的星火是相传的角色啊。我们也很感谢头份市公所啊，每年提供我们这么优质的场地，还有经费的赞助，让我们毕业美展可以顺利的来进行。水彩、水墨、书法、素描或是多媒材，新华毕业美展透过技法技巧，企图与欣赏者对话交流，精彩绽放青春。